最常发生的问题啊，几乎好几个同学都犯同样的问题。第一个就是说呢，哈，我按一下什么呢？这个原味披萨，好，然后按选择，有出来。可是我按了什么呢？牛肉披萨，按选择，没有结果。按了它，没有结果。只有变成说，只有原味披萨有作用，其他没有作用。好几个都是，好几个同学都一样的问题。问题应该出在哪里呢？各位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问题呢？都没有毛毛虫，都没有错误。特别注意哦，就是在你开始写程式的时候，你要注意一下在哪边写程式，在发生什么状况的时候写程式。也就是说，在它的开头的地方，你要先观察一下，那这边有没有 sub？当什么事情发生？这里是当 check o 底线，当它 check 局的时候才发生状况。所以也就是说呢，在撰写程式，很多同学呢，刚开始就是应该要点按钮两下再开始写程式，这习惯一定要有。可是同学可能就随便点一下，哎，想说进来就开始写，就写在这里。写在这里之后呢，变成只有第一个打勾有效，其他就不会产生作用。那怎么改呢？怎么补救了？其实很简单哦。这个事件发生一定有一个头，一个尾，一个 sub。那你就把中间的东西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程式码，剪下来，贴到哪里呢？贴到 button one click 里面就可以了。贴上去，那这样程式就正确。那你想说上面这两行留不留都没有关系啦，你留下来。删除都没有了。那如果你觉得它很多余啊，你就把它删除。删除之后呢，直接再 run 就不会有刚刚的问题产生了。比如说像这样子，我们直接 run，就可以给个这样就正确了。那再来呢，延续刚刚的这个问题，这些假设如果今天改了，它还是不会动。也就我今天呢，希望比如原位一个。牛肉披萨三个，那我程式部分呢，需要改哪些部分才会正确呢？那你会想说，哎，其实只有一个地方需要改，就是怎么样呢？数量的部分，数量来源不一样，有没有？也就是说，我今天呢，int queue 呢是来自于哪里呢？来自于第一个下拉式选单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希望这个第二个来源，那第二个来源实际上有几种写法。那你开还可以在这边再 Q，比如说在这边再圈到第二个变数叫 INTQR 好了R 就是第二个来源，逗点 INTRS 好这样子。也就是我今天宣告这个是第一个数量，这个是第二个，第三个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预设值在这里。不允许同学去预设值，好吧？好吧，等于零拿掉就不可以。再来的话呢，我的来源接下来 INTR，它等于什么呢？DDL，DDL，B 有没有？有 ABC，B 点 TEXT 这样子，有没有？那再来呢，我就把这个改成什么呢？改成。